第十八题，在台湾十字路口常常有许多死角，为了行车安全，往往会加装光学辅助装置保障行车安全，如右图所示。请问此装置是？老师上课提过，我们在路口所装置的是凸面镜，因为它可以增加我们的视野范围，让我们看到原来看不到的路况。所以第十八题问我们说，请问此装置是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凸面镜。